师父将你托付给了我，我也应允了。即使答应了师父，无论如何我都要争取一下，对不对？师兄，我从来就没想过。好了，我就要上战场了，先不要回绝我，给我留个念想。待我大圣而归。 再告诉我你的决定。这次你一定要去。为什么？有两个原因。第一，你是我爹的徒弟，你为我爹去报仇是天经地义的事情。如若你不去的话，我怕会落人口舌，与人把柄。我可不怕这些。第二，也是最重要的原因，我想你假借这个名义，去找雷惊鸿，安排他与我见一面。 你要去见他？青龙堂三堂主碧海秋，拜见少爷。什么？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青龙堂有三位堂主？这是绝密。青龙堂是山庄的喉舌，正一堂主万一遭遇不测，青龙堂也不能落入外人手里，所以才会有我的存在。 这世界很酷。